玉峰哥，大 S 已经逝世一周年了。我们知道具俊晔他是日夜的陪伴，有很多网友他都已经拍到，甚至前几天的时候，大 S 的雕像也全部都出来。其实这个故事在台湾人眼里真的是非常的感动，只是我没办法想到的事情，没想到连韩国人也是这个样子。韩国最近有一个节目就报道了这件事情，做了一系列的将近1个小时的节目，通通都在上面。结果这个节目竟然冲上了收视的最高点，全国收视3.1%，最高还冲到4.2%。哎，现在连韩国都比我们台湾更关心这件事情了。对，其实大 S 离开我们已经超过1年的时间。那这1年的时间呢，其实在这个墓园这边的话，她的老公一直来都会上去看她。然后呢，韩国有一个节目叫做《名人生老病死的秘密》，对，有来台湾，然后来采访他。他们说呢，当天约的那个时间呢，其实他们很担心具俊晔不会上来，为什么呢？因为当天就是这个状况，天气很不好，对，然后呢天空都是阴雨，但是没有想到说具俊晔还是上来了。你就看到具俊晔他自己一个人开车上来，然后拿着东西，然后呢到这个大 S 的墓地，然后坐下来，然后打开平板播放着以前他的一些影视作品，其实这画面是非常非常令人动容的。所以呢，他没有是洒狗血，而且呢，他就是把这个慢慢的铺陈下来，最后就像您刚才讲到的4.2，对，瞬间收视率冲到4.2，这个真的是非常非常惊人。所以这个画面当中，对，所以整个韩国人都是看一边流眼泪，对，一边的看着。对，因为他们觉得怎么会有这样的事情会发生的？没错，所以你看主持人，其实他在确认一些状况的时候呢，真的是忍不住流下眼泪来。然后呢，其中有一句话是让所有韩国的观众破防，哪一句话呢？那个时候呢，这个主持人就问他一件事情，问具俊晔说：1年了，你怎么有办法就是天天上来，然后呢一坐就坐这么久，然后陪伴他？具俊晔说呢，西元就大 S 比我更辛苦的躺在这里，我怎么可以不来？这句话真的让所有韩国的观众朋友破防。对，结果网友就讲嘛，真的太可惜了，但活着的人还是要继续生活。我很担心，因为即使过了1年，他看起来还是很憔悴、很痛苦。另外网友说呢，节目结束时，具俊晔和制作团队拥抱安慰彼此，看到这一幕我都哭了。他并不是就是来记录说具俊晔而已，他还有请这个医师、请专家来讨论。为什么大 S 这个年纪，然后呢只是生病，然后呢就走掉了？其实他就是讲说，大 S 她的身体状况本来就不是大家想到的这么好。第一个，她当初生产的时候呢，跟汪小菲那段婚姻那一段婚姻的生产，其实对她身体是有很大的伤害。然后呢，还有她天生有心脏病，其实以前在娱乐新闻她就有讲过了。可是那个时候呢，大家觉得说，哇，你就是很欢乐的在讲这件事情，没有人知道这一个心脏病是心脏2间瓣膜脱垂，其实这个是非常严重的一个情况。所以当他去的时候，第一天去日本旅游的时候，大 S 就不舒服了。可是他后面的处置，其实对他的身体是一个很不好的一个方法。所以呢，那个时候呢，天气寒冷，研判只要身体保持温暖就会好转。所以呢，他做了什么事情？在住宿地泡汤休息。可是高温的环境，你反而让你的身体更受不了啊！为什么呢？因为你的这个高温会让你的瞬间的血管压力急速上升。但是我觉得大 S 她可能是不想要，因为是 family 家族的旅行，她可能觉得说我不要扫兴，我休息一下就好。对，因为她是第1天嘛，对，第1天就有那个所谓的不舒服的事情了。对，所以呢，那个时候她有一个状况是什么状况？大家特别注意哦，她原本是有发烧嘛，后来她退烧了，她觉得说这应该是好事。可是其实退烧对医生来讲说，他说这是一个危险的信号，发烧是身体在战斗的证据。退烧与其说是退烧，不如说体温下降。这个是什么状况？你的身体可能受不了了。对，因为你前面还在 fighting， 还在战斗，而退烧代表什么意思？你可能身体已经不堪负荷了。所以呢，并不是说你战胜了，这个就要专业医务人员来看，而是身体投降后发生的一个症状。所以后来，虽然临时改了机票，但是没有办法就离开了。而在这整个过程里面哦，还有几个我们觉得非常非常揪心的。那个时候呢，这个雕像出来的时候呢，你知道吗？这个纪念的雕像出来的时候，还有人讲说，哎呀，这个跟大 S 像吗？但其实你知道吗？这个纪念雕像，你仔细去看，以前年轻的时候和长辈的合照，对，你不觉得就是真的很像吗？那个蝴蝶结，然后蝴蝶结加上这个，对，其实是他大 S 很年轻的时候。其实你知道吗？他在具俊晔也曾经说过一件事情，他希望大家记得大 S
最美好的时候，而这段时间对他来讲无忧无虑，那恐怕就是他人生最美好的时候。后面虽然功成名就，可是你要想哦，后面真的很多，包括他在汪小菲的婚姻啊，还有一些节目上的状况，其实真的是风风雨雨。然后呢，你看一下大 S 右手臂上面还有一个小花的图样，而这小花呢，在具俊晔的左手也一样的一个呈现啊。你看具俊晔穿的这一个衣服，对，你不觉得很 style 吗？很潮流吗？你觉得你不讲，你会以为说这是今年的秋冬新款，对不对？这个肩线，然后呢，这个肩膀，然后呢，这个袖长。我告诉大家，这是几年前的衣服，这是27年前。大家记不记得27年前他们因为来台湾，然后呢 ，Cron 来台湾之后呢，上了大 S 的节目，然后两人相恋。那个时候，这是大 S 送给他的衣服，而这件衣服27年，他保留27年。对，你想想看，你27年前的衣服，你会放在哪里？你可能都已经找不到。而这个27年的时间对他们来讲，好像是平行时空。对，他们两个之间只有彼此。然后呢，这27年到现在，瞬间即永恒。文姐，我们知道那个节目为什么可以这么的高？因为这个大家感觉是什么？全韩国人都很关注这件事情。它是一个很棒，但是很凄美的爱情故事。这个可能比电影还要来得更真实。但是里面除了我们看到主持人跟来宾哭的跟什么一样之外，这里面最痛苦的是谁？是制作团队们，尤其是去跟拍的那一些人，他们甚至说：“我真的不要拍了，我宁愿去拍杀人犯。”不然他心里没有办法过去的。是啊，所以啊，人家就说有一种爱情叫具俊晔跟大 S 哦，这两个人的情感上的纠葛从20几年前，然后呢，后来大 S 离婚之后，一通电话，没有想到又把他们的两个旧情复燃。过了3年，真的是非常非常幸福美满的生活。就当大家都觉得哇，大 S 的爱情之路终于有一个非常好的结局之后，突然之间哦，全世界惊呆了，怎么会突然之间就一个感冒，他人就自此天人永隔？然后留下具俊晔的人哦，那我们讲说他非常悲伤，结果现在韩国的这个拍摄单位，他才跟他3天而已，他们都觉得说真的是太感人，而且让这个所有陪伴他或者是看他这个整个过程的人哦。完全就没有办法，甚至就流下眼泪。然后呢，就是在采访他的时候，刚刚你有特别提到，采访他的时候，他就具俊晔只要一开口提到个大 S， 然后就溃堤了。那也导致这个整个韩国也这个瞬间就会觉得说，天啊，这样子的爱情，人间竟然真的还有。而且他是什么？这个团队是跟他3天，结果没有想到具俊晔他的作息都一样，他每天都是把他做好食物，自己做食物放到大 S 的幕前，接着就看着大 S 过往的片子，所以大家觉得说，这辈子真的有人可以这样子坚持1年下去，太离奇了。是，而且你要知道，他们整个制作团队除了有女主持人之外，事实上还有另外一个男主持人哦。连那个男主持人，他们都会觉得说，这根本就是心如刀割啊。尤其讲到什么心如刀割，你知道吗？尤其讲到就是大 S 那时候跟那个汪小菲2个离开的时候，汪小菲在那边闹啊，什么去警察局报案啊，说什么大 S 有用非法毒品啊，什么一大堆的。然后呢，结果后来搞得大 S 还要去做毛发检测，然后呢又说什么大 S 跟具俊晔早在他们婚姻还存在的时候就在那边偷来，讲的就是真的很难听的话。结果后来这个男主持人一听就想说，这还是人吗？怎么会这么卑劣到极点？甚至那个大 S 都已经就猝逝的事情传回到两岸之后，就台湾人还有中国的一些网友，大家都非常的难过嘛，因为这么年轻，这么貌美如花，正是他人生最幸福的时候，竟然就这样子天人永隔。其实每一个人看到听到都很难过，就没有想到那时候有没有她的婆婆还在那边张兰。结果你看到这个节目直接把张兰打马赛克，连露脸都不想露脸。为什么？因为他说张兰竟然利用他，是他们讲到前婆婆张兰竟然利用大 S 的过世新闻冲直播的销量，所以主持人李灿元他才会说什么：“你疯了吗？你这是卑劣到了极点，我连脸都不让你露的。”是，所以我跟你讲为什么这个整个纪录片或者就是说这一集会在韩国引起这么大，就是它真的是让人家整个转折那所以瞬间冲破收视率冲破4还有你知道他们还凸显一点，就是汪小菲那一种在这个过程里面对于具俊晔极尽羞辱啊，说你睡的那一张床还是我买的你们家的用的那个些电啊，全部都是我付的。
然后讲一大堆很难听的话。可是我真的很佩服具俊晔，因为他就不跟他起舞，因为他觉得具俊晔就觉得说，如果我现在骂回去的话，最难堪的是谁？其实大 S。对，所以他为了不要让大 S 去承受那样的压力哦，他整个过程里面他一句话都没有说，你就可以看到具俊晔对于大 S 用情之深哦。这两个人真的是一件事情摊开来讲，对，高下立判。对，尤其你看到这一幕哦，就是在墓园前，他们在这个雕像前哦，留下这个都是 S 帮啊，就是他身边最亲爱的人，包括他最好的好朋友，然后呢，那个范晓萱啊，然后贾永婕啊，然后这些人哦，那当然就是还有小 S 啊，所以其实大家都还蛮就是说虽然大 S 已经离开了，但是在他们心里面，他们永远都还活着。可是你知道吗？这照片少了谁？少了大 S 他的最爱的一双儿女，对，他的儿子、他的女儿竟然没有回来。同一时间，竟然是汪小菲带着他一双儿女在广州旅游啊，真的假的？对，就是在广州旅游。然后呢，这个就汪小菲现在太太啊，叫马小梅，就是说哦，我们也不是很清楚，他们两户人家是怎么样去沟通的我只负责照顾孩子的日常，我不是很清楚。然后网络上就有人传了，哦，没有，那是那个大 S 的妈妈。他是不让他小孩子太过悲伤，所以是他们妈妈蓄意不让那一个孙子回来去参加这个仪式的。有可能吗 ？S 的家人就说根本不可能啊 ，S 家根本不是这样的人啊，所以会让人家觉得真的就是为什么那个两个比较之下就是具俊晔比较汪小菲，但真的会让人家非常的感叹。好，我们从这一次看到大 S 的雕像揭幕之后，是除了我们刚刚看到大 S 的亲友团来了。他的妈妈来了，对不对？对。然后具俊晔持续的都守候在旁边，但是让我们觉得最惊讶的是什么？具俊晔的兄弟们全都来，包括江原来，他是坐轮椅的，他也从韩国这个赶来。是。第二是什么？连始源 Super Junior 始源也都来。我就不懂了，这是很独有的韩国的兄弟情分吗？还是他们的民族性就是这样子的？其实这一次让我们看到，就是说南韩欧巴的兄弟情，这次完全爆发出来。对，就是你会觉得很意外，但是是铁铮铮的事实，这是铁哥们。当然前面有讲了就说江原来因为他坐轮椅行动很不方便，他说有一次他来的时候就说哇这个我爸具俊晔就在山上等他，然后就说一来就掏出3个便当，一个就是给江原来，一个就是大 S， 对，一个就是他自己要吃的。他每一天都这样准备，当然那天都多准备了第3个就是给他的。对，他说他其实看，然后他说我爸还跟那个坟墓那边讲说，熙渊呐，那个打声招呼吧，大家坐下来一起吃个饭，就觉得熙源还在，你知道吗？所以江原来当下他说他一口饭都吃不下，他一直哭。前天2月2号的时候，江原来又来了。对，他这次来，他说我事先没有跟具俊晔讲，因为我不要让他担心操心，或者增加那种负担压力，他就来了。那其实来了之后，当然就说他在后台他们在准备的时候，他就过去跟他聊天看他，然后他发现说他把27年前的大衣不是拿出来了吗？对，他吓了一跳。他说因为这些年来其实那个具俊晔他会胖一点嘛，壮一点，他会练很多 muscle吗？他竟然穿得下，可见了这1年来他瘦了多少？他瘦回26年前那个样子。对，他说他其实已经瘦到将近是皮包骨，他那肌肉全部都不见了好，在后台的时候，他就发现说，具俊晔一直在哭，一直在啜泣，然后拿着纸一直在写。这个是一张卫生纸，他本来是用来擦眼泪的。具俊晔擦眼泪，擦着又丢掉，又开始写。后来他们就叫具俊晔出去要开始要给他上台嘛。这个被江原来看到，他说他写什么？里面全部都是徐熙媛，然后这边全部都是徐熙媛的名字。他在等待的时候，等待这个过程中，他还在用卫生纸，我看无时不刻，时时刻刻都是熙媛，而且你知道吗？这上面不是这样抛起来，你知道吗？是为什么？泪水是具俊晔的泪水都滴在这张卫生纸上，边写边哭，写这个熙媛就哭一次，全部是泪水。那他当然就说。他这个江原来很怕这张被丢掉，他就把它收起来，然后放在自己的 IG 上，让大家知道说见识一下，就是说具俊晔的深情。那当然，他们这个欧巴兄弟情，我觉得也是铁到让你很感动，你知道吗？就是说他行动这么不方便，他说其实他每一次来他上山那有个坡度，都是具俊晔背他上去的。然后这次来他又不想让他知道，但是又看到这个场面，好，那其实就是说这个
你刚刚讲还有史源嘛？对，史源跟他很铁吗？跟具俊晔很铁吗？他说他们其实并不熟，他只是说我是一个后辈一个晚辈。那我前一天在福冈，他有演唱会，对，唱完他之前知道这个消息，可是你知道吗？就是他从日本刚忙完，马上飞来台湾，闪来。当然他有事情，他又闪离。对，但他来的时候，很多记者在当场看到史源，吓到，哎，史源怎么会来？对，而且他前天不是在演唱会吗？他跟这个具俊晔兄弟铁到这个样子吗？他说其实我只是尊敬前辈，而且他对我们的影响，因为他是韩团始祖，当年对他们影响，而且他知道说，我知道他今天有个很特别的活动，我就觉得我该来，我就来了。还有一个就是 Rain， 我们的天王 Rain， 其实在去年年初他的在台湾有演唱会的时候，当场那时候，因为那时候大家刚走没多久嘛，快点就写他就讲说，我们的俊晔哥啊，是全韩 K-pop 当中大家最敬重的一位，对，就是领导者嘛，偶像韩团的始祖很敬重。但是啊，就是说大 S 的离世，我们都非常非常的难过，所以呢，他希望说，在这个时候，我过世的嫂子，他说那嫂子我们希望能够来默祷。好，那我们再来讲，就是说这个真情真意的男人呢，具俊晔当年呢，就说日进斗金，就说你们不要这样小看人家，其实啊，还有甚至于就是说他在里面的影响力，就是他是始祖，对韩团的影响，因为很多艺人。连 GD 看到他都要称一声欧巴，就是尊敬。他们当然对前辈很尊敬，那当然就是具俊晔的所作所为也让人家很尊敬。为什么呢？你来看就说当年他不是跟这个姜维来成立这个 Clone 吗？这个团当年红遍半边天，也到台湾来造势啊、做活动啊，大家就觉得说哇，韩团原来韩团的始祖是这个样子的。好，但是因为在就是说这个姜维来他突然出了车祸之后呢，他半身不遂。所以呢，这个团就势必要拆伙，对，不能再唱了。那人家觉得说，那怎么办呢？大家都这么年轻，那具俊晔人还好好的，那就单飞好了。经纪公司希望具俊晔单飞，但是我们欧巴当场就拒绝了。当然，他后来为了鼓励姜原来可以就说活动啊、站起来啊，然后就说自己有活力一点，还帮他编排了一个这个轮椅舞这样子来挺。来鼓励自己的兄弟，所以你说感不感人就是说这很铁哥们这样子，就是在你的心中，你的在我心中地位永远存在。好，那我们在讲说，刚刚说他们家没钱嘛，对，人家去拍他的豪宅了这是什么？这是小 S 到韩国旅游的时候，对，他去住具俊晔的姐夫家，他是在豪宅了吧？在龙山区汉江第一排啦，对，包括现代汽车会长他们小孩那边都有买房子，好，还有这个李英爱啊、宋慧乔啊，宋承宪，都在那边有房子。我们欧巴在那边也有房子，这个房子有100多坪，合则就是说他们给他估算起来，大概台币有1-2亿这么多。对，好，这个房子就他跟他妈妈住在那，而且人家有那个网红还特地去拍这个房子只有一个入口。非常非常隐秘，一般人是进不去的。所以呢，欧巴有没有钱？有钱，绝对不会靠你们。欧巴有没有情义？情义相挺，真男人。宏观取材，厘清真相，犀利精准，深入剖析，时刻掌握关键，新闻时事不漏接。老时段，新气象，我是钟耀和，关键时刻2.0，全情出击。